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腿哥，今天一样来分享《三国志幻想大陆》的游戏资讯。这部影片主要是想来跟大家聊一下新一期《无限挑战》众名张飞赵云篇的刷分阵容与《龙魂试炼》第一天的平板全三星通关搭配。接下来我们就不啰嗦，直接开始吧。OK， 首先《龙魂试炼》的部分，我是使用画面中这组队伍搭配，然后神兵跟灵宠的话，就选择自己有的上场即可。我自己是使用斧头加葫芦加射日弓，搭配比翼主战、熊猫龙象助战。然后潜能的部分，前排我是尽量以防御为主，后排则是全点攻击。接着战魂的话，就是前排连击加护，后排弱点突袭，万一扛不住才改成全部连击加护。基本上这个样子，应该就可以很顺利的全三星通关喽。接下来这次要介绍刷分阵容，我是参考日本 YouTuber 卡土跟真一的影片之后，综合调整出来的搭配。那我会把影片网址发在置顶留言区，建议各位可以去订阅一下。不得不说，真的很有料。那首先试炼加成的部分，我自己是修改成画面中这个样子，整体的容错率会比较好，各位可以直接照抄。再来挑战难度系数是全勾的170，然后使用的队伍搭配就是画面中这个样子。对于使用的神兵是灵灯加葫芦加龙吟枪，重点灵灯必须有无双阶级才行。否则就只能改成心停喉刀，所以使用顺序是按照技能配置释放。这个灵宠则是陆厨主战，搭配白虎酸泥助战。白虎算是必备灵宠，所以酸泥的话可以替换成穷奇避暗，成绩也差不多。然后陆厨的部分一星就可以上场使用，若成绩依然不好的话，就建议改成比翼。然后善灵是使用鹤灵来提升稳定性。接着潜能方面，我会把潜能直接打在画面中，方便各位直接暂停复制。重点众名张飞必须使用刘备羁绊。至于战魂的部分，只有刘安或使用弱点突袭，其余的角色都是战役勃发。最后换武方面，我是让大乔、灿基都搭配三开效果，否则成绩会大幅影响。那我自己测试下来，目前最高成绩是131万。希望这次影片有帮助到你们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下订阅，并且开小铃铛。我是腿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喽。